大家好，今天文瑞电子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这个 LG 32寸液晶显示器维修。像刚才故障一样啊，亮一下它就黑屏了，是吧？这个故障问题呢，一般都是 LED 灯管问题，是吧？用了好几年的机子，一般都是这个灯条出现问题多。但是它这个有些干扰，一般的师傅判断啊，它是没有接 VGA 线的时候，它是无信号的时候，它是不会黑屏的啊。但是接了 VGA 信号，它就是黑屏了。现在我们拆开这个后盖。然后把这个前面板也拆开啊，前面这个盖拆开，我们这样就可以拿走这个屏了。这个屏拿走了以后，我们就把这个黑色的这个固定边框把它拆走。这个框四周有扣的。把它扣撬开，然后就拿走了，是吧？再把这个膜和这个云光板一起拿走啊。这个膜和云光板的话，最好戴上手套吧，避免的这个手印啊。现在我们再把这个压着这个反光纸这个扣拆掉，就可以把这个灯条拆出来了，是吧？这个灯条背面粘有这个双面胶的，拆的时候也比较麻烦。看看呢，每个灯罩都掉开了。那我们更换灯条，找来了3条，是吧？这个方形灯罩的灯条啊，我们有这个圆形灯罩的啊。方形灯罩这个螺丝孔啊，这个灯具也是一样的，电压也是一样的啊，直接安装就行了。包括它这个灯管线接口也是一样啊，这样它就方便很多了，是吧？效果也可以的啊。我们先把灯条铺好，接上线，看看它这个效果好不好。好了，我们再把它粘到原来的位置。现在这个效果还可以，每个灯珠都亮得比较均匀。我们贴上这个高温双面胶，然后把它固定到原来的位置。对着孔位接好那个线，是吧？把它装好了以后，再把我们这个云光板还有这个反光膜一起装好，还有我们这个再装上黑色的这个边框，固定边框。这个边框的话，一定要压到位，是吧？每个扣都要压到位。如果这个框压不到位的话，我们放那个屏玻璃就很容易压碎了啊！我们在上盖的时候就很容易压碎了啊！我们放好屏玻璃，摸一下四周角，看看它是否到位。到位了，我们再装上这个前盖。这个前盖它也有扣的啊。首先把它扣按下去，我们等下再翻过来，装上这个螺丝啊。这个安装的过程就这样了啊，也是比较方便是吧？这种机型拆出来换灯条的话，相对来说还是难度不是很大啊，主要是要看这个屏玻璃啊。现在我们加上线。效果杠杠的啊！好了，
现在客户也着急把它这个显示器拿走了。这个维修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观看。喜欢文瑞电子的教程，请你点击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见。